大家好，欢迎来到体育比赛传奇。2022年世界羽毛球尤伯杯决赛在泰国曼谷正式打响，卫冕冠军中国队和黑马韩国队会师决赛。中国队在半决赛击败泰国队晋级，韩国队则是爆冷战胜日本队，第八次跻身尤伯杯冠亚军争夺战。在双方主教练公布出场名单之后，最大看点就是首场女单的对决。中国队继续派出东京奥运会冠军陈雨菲，韩国队则是天才少女安喜盈应战。最终，陈雨菲以2-1击败对手，为中国队拿下第一分。赛后，两人都已累倒在地，安喜盈更是累哭了，全场观众起身为他们送上了热烈掌声。由于是决赛第一场，陈雨菲和安喜盈这场比赛的结果将直接影响到全场比赛的走势。本届尤伯杯，陈雨菲在小组赛中表现平平，整体状态未能达到最佳。但在上一场半决赛中，陈雨菲干净利落地横扫世锦赛冠军英达农，让球迷再次看到了奥运女单冠军的风采。赛后，陈雨菲特意在个人社交平台发文，感叹这4年来的磨练和经历，并表示自己会在决赛全力以赴。韩国队第一女单安喜盈同样势不可挡，尤其是在半决赛中击败了世界第一山口茜。要知道，陈雨菲此前在面对山口茜时已经遭遇了3连败。决赛首场女单的对决，谁能够拿到开门红，不仅影响到之后出场队员的心态和气势，而且还关乎到团队能否拿到至关重要的第一分。韩国队之所以能够战胜日本队，安喜盈在第一场击败山口茜起到了决定性的作用。因此，对于陈雨菲来说，和安喜盈一战会严阵以待。半决赛后，陈雨菲和安喜盈两人都已经激发出最佳状态，两人的争夺也成为决赛的最大看点。首局比赛，陈雨菲和安喜盈进入状态都很快，由于两人此前在国际赛事中有过多次交手，因此在技战术打法层面几乎没有秘密可言。开局阶段，陈雨菲多次利用底线大对角调动安喜盈，随后抓住计划正手杀球得分，以11-4领先进入技术暂停。回来后，安喜盈开始加速，落后追到16-平，给陈雨菲带来更大压力。安喜盈连得4分，20-16拿到局点，陈雨菲追回1分，但之后安喜盈得分以21-17先拔头筹，首局陈雨菲失误率有些高。第二局，陈雨菲的状态还是没有太多起色，进攻成功率不高，连续出现失误，安喜盈气势如虹，取得6-1领先，陈雨菲开始追分，双方陷入鏖战，陈雨菲11-10进入中场暂停，回来后陈雨菲开始加速，连续得分来到15-11，之后安喜盈追到15-16，但陈雨菲越战越勇，连得5分，以21-15扳平比分。决胜局两边都有申请医疗暂停，安喜盈拉开分差到13-6，陈雨菲不甘示弱追到15-平，双方陷入鏖战，比分交替上升，安喜盈20-17拿到赛点，陈雨菲连得5分，一鼓作气以22-20完成逆转，最终2-1逆转安喜盈，中国队1-0领先韩国队。至此，中国队和韩国队争夺冠军，第一场单打结束，陈雨菲2-1逆转安喜盈，取得交手战绩7连胜，奥运冠军先拔头筹。陈雨菲结束个人此次尤伯杯的全部比赛，从小组赛到决赛，陈雨菲发挥稳定，为整个团队立下大功。接下来的陈清晨、贾一凡对阵李少熙，深深赞。何冰娇对阵金佳恩，黄东萍、李问妹对阵金惠珍、孔熙荣，王芷怡对阵申玉静。期待国羽健将们再接再厉，再创辉煌。具体结果如何，让我们拭目以待。